生活在马来西亚的你们真的太幸福了，每天都可以吃到这个甜品。很好吃，这真的很好吃。Hello， 宝贝们，我是你们的小魔女，不吃香菜。我现在在马鲁卡这边，然后今天的话是我们在马来西亚的一日游之行，期待我们的旅行吧，走。但凡胖一点的人走这个人行道，可能都过不了。哇哦，好多人！槟城的多春茶室没有去到，然后马六甲刚刚经过一家卖这个烤面包的，然后我们就进来吃这个甜品，然后这是他们家特色推荐的那个龙眼茶，我来尝一尝。好喝耶！这个龙眼茶真的好喝，是那个小姐姐推荐的，店员小姐姐。它里面好像是放了昨天就是那个仙草冻吧，就是昨天我吃的那个豆奶里面就有这个。你看这个，它会有这样一颗颗的龙眼在里面。是新鲜的龙眼肉，很香甜。它下面会有很多，可以看一下。很好喝，它甜而不腻，这龙眼茶是真可以。多春茶是没办法去了，只有吃这个了，他们家的，我也不知道味道会怎么样。这是他们家的招牌，他们家也是烤的，用炉子烤的。多春他们家是用炭火烤的，我觉得应该多春家他们那个炭火烤的那种香气会更浓一点。这个也可以和我在那个叫长江白咖啡吃的那个烤的那个面包片，我感觉是差不多的。它里面有放那个黄油和那个特色的，就是他们这边当地赫赫有名的那个叫卡椰那个酱，很好吃。我真的发现我特喜欢吃这个。价格有一点点小贵，因为这是毕竟是在马六甲景区的最繁华的一条街，这个面包片是7.5块。我希望在我回去之前多吃几次这个烤面包，我好喜欢吃了。生活在马来西亚的你们真的太幸福了，每天都可以吃到这个甜品。一盘里面就是4片，我都已经吃了2片了，给罗老师留2片。等会罗老师还要带我去打卡马六甲非常有名的那个是榴莲泡芙，哇，我已经很久没吃泡芙了，满怀期待，一定要去吃。哇哦，好多人呐，好多人！我感觉我在槟城都没有碰见过这么多人。是这里吗？不是，我感觉真的在槟城都没有这么多人。好多人，这个人真的太多了。你看哪个？这是乐萨。
这惹萨的那个店铺，排队的店应该都不会差。冰沙是叫三冻，这是 ice， 它的因为这边是凉惹的发源地吗？嗯。专门今年来这边过年。然后我才发现，除了这条街，好像其他的那个店铺全都关门了。因为今天新年，今天初二，华人新年，他们华人很多都是没有开门的，他们都是年初5、年初6才开门。我看有些店就像隔壁的蜜雪都要明天才开。华人的都是这样子的，正常。没有，我槟城那边的话，他们就初一休了。他今天因为他们那边是旅游胜地，对，还要开得早一天啊。这边华人也是旅游，不过有些人有开，有些没有开。哦，可能明天初3就会开，这样子。我们也是外地过来的。我们中国过来。没有，我们马来西亚，我们是另外一个州。哦，那是很幸运啊，我们是很幸运的吗？我就说我睡醒了，我看那个位置嘛，我们凌晨差不多要到了6点到那个马六甲，6点到的。没有塞车，上次蛮久没进2个小时车程。我好像现在出街，他们要塞9个小时才可以。9个小时很好运了啊！9个小时都是好运的。回到我们周末家里要12个小时10个塞。对，12个小时啊！半天时间在路上。对，堵车的话。我还好，我从来没有遇到堵车过来这次，就包括去那个极乐寺，我们都没有遇上堵车，但是很多人，很多车，但人很多车，还是运气比较好。这运气真的是比较好了，真的。上云顶就肯定堵了。我们挺喜欢这边的。这边比较中国文化比较传承比较多。还有就是这边的生活也比我们那边要慢节奏很多。我还是喜欢慢节奏的生活一点。别的州很慢，如果是在吉隆坡去就很快。吉隆坡就会很快，因为那边压力比较大。其他城市都没有。其他城市都是比较，我们这都是100年老店，所以他们这边全都是吗？建筑就是一些百年建筑吧。这边都是老街区。都是老街区啊。像你们去红都那边，全部都是老街区。如果出了这个地方，就全部都是新街区。都是新，就相当于是新城的啊。吃了这些，你可以吃那些手工饼啊，那些你可以蛋挞啊，前面就有。我看有个那个榴莲泡芙，也是出名的，还有椰子冰哈。对。等一下，这条路。对，特产必须要吃。可以。它也是特产。有什么比较推荐一点招牌？就是发那个吗？那个黑糖红豆冰。这些都是，因为它马六甲它出名黑糖嘛，黑糖也是属于这边的特产。黑糖哈。对，这个都是用黑糖。凉惹红豆沙冰。这个榴莲的，那个是88加冰的。榴莲。这个你可以试他们沙发的。爱吃榴莲吗？那就吃这个是这个红豆冰，这个好吃，这个也好吃。我也反着。随意点。哇，马六甲，我们来吃的马六甲这边是凉惹菜的发源地，然后今天吃的这个呢，萨系列也是凉惹菜系的一个菜系。然后我们刚刚不是碰见马六甲那个小哥哥他们一家吗？他们很热情的给我们介绍了很多马六甲这边的特色美食，然后说了这家店的话是真的是一家100年老店，而且他们自己都要在这边来打卡吃饭，然后肯定是他们说了来了不止1次2次，然后他们经常就会在节假日过来这边打卡。今天的话，这边碰见了100年老店，那进去吃这个凉惹菜系，肯定要好好的品味一番。现在我们还在排队，就听我的，排队的店铺肯定不会差。
哇哦，乐萨的店，重新来次挑战乐萨。昨天那个乐萨应该是太不正宗了，所以说导致我对它的评价不是特别好。然后今天来吃这家百年老店，肯定不一样。我还加了腐竹，这个腐竹会吸满满的汤汁。然后还加了它的这个鱼丸。那这边还有半颗鸡蛋，卤蛋还是鸡蛋啊？我看的应该是鸡蛋，不是卤蛋。然后它的这个粉条，它是这样的，它有点带那种透明的，有一点点像我们那边那个酸辣粉的那个粉条。我要先尝一尝鱼丸。这个鱼丸口感很好哎，很 Q 弹，就海味很浓厚。我来尝一尝这个吧，乐萨的那个。很惊艳哎！它是酸辣口的，比昨天我吃的那个在槟城的那个乐萨的话，哇，好吃太多了。昨天那个味道真的太奇怪了，真的没办法下咽。这个酸酸甜甜辣辣的，这个很神奇。这个腐竹里面还加了肉馅的。我的天，它吸满了那个汤汁，然后再有肉馅，包括它这个是炸的脆脆的，带一点点的脆，然后有一丝丝的那种酸甜口，很好吃，这真的很好吃。这腐竹就是我们那边的那个腐皮里面是包了一点点肉馅的，好吃。里面还有一个虾仁，好多人在排队，就是我的面前全是人，就是全是人。我刚好在大门口，人家看着我在吃，我觉得特别不好意思。然后这个是他们这边的超火的，就是很推荐的一款红豆冰，经典就是他们浇的那个淋的那个黑糖，然后里面是满满的红豆，还有玉米，然后那个透明的我不知道，像果冻一样，还有椰肉在里面。这个。还有红色的那个汁是什么汁，我也不知道。反正他弄的时候就给我，里面好像还有罐头的菠萝吧，东西还是挺多的。这个冰，来一口，好吃哎，跟我所理解的那种红豆冰完全不搭调。可能是因为这个红色的那个果汁吗？还是什么糖浆？在里面，然后里面有那种水果的罐头味，然后有红豆味不算是特别浓，特别是他们的那个黑糖的话，有一些焦糖味。但是这个混着吃是真的好吃哎。OK。完全不踩雷，这个是真好吃。里面的小料好多，里面还有什么水蜜桃的果冻之类的，就是里面的口感很丰富。所以说我在说这个就是跟我理解的那种红豆沙冰或者红豆冰完全不搭干，因为我们所吃的那个红豆冰呢，它就是红豆加冰或者是加糖。就是满满的那种红豆味或者红豆馅料，它里面有红豆，真的不多，它是那种大红豆，就是和我们之前在重庆吃的那个元妈红豆汤完全不搭干，就是另一种新型的存在。
然后里面的馅料这也是满满的，什么有菠萝的味道、水蜜桃的味道，还有椰果，还有那个玉米粒，就还有水果，就很多很多东西啊，我觉得真的可以。这边还强烈推荐他们家的榴莲的这个红豆冰，但是因为等会儿我要去吃那个榴莲泡芙，所以说我在这里就只点了一个红豆冰，等会儿吃榴莲泡芙，满满的期待啊！今天这一家店真的百年老店，绝对推荐。这家百年老店就是老板的那个收藏也特别多，老板的爱好就是收藏这些币吧，好多好多这种币种。然后你可以看到他们的柜子也是满满的年代感，就是这种老式的柜子。然后墙上也是有什么币种，哇，人民币也有，这些都有。还有一些老式的收藏，这些全是老物件，哇，真的。还有这个柜子里面全是老板收藏的一些老物件，相机、餐盘、碟子。这里还有珠串，我的天，还有耳饰。这就是他们的那个椰糖，应该就是我们吃的那个冰里面有的，就是这个。我就说这个味道不一样，然后这个也是他们那个椰糖，这种是砂糖类型的，都有卖。然后还有这种大块的，像我们的那个红糖一样的椰糖，但是它不是红糖，它是椰子糖。太惊艳了！这一家的萨真的，老板人特好，老板特意带我们去了他熬汤的后厨，人家说了这就是他们的百年秘方，然后呢就很荣幸的可以参观了他们的后厨熬汤的那个大锅，都是10几口锅在那边熬煮，就是一直不停的在那边熬煮。每天你可以看见他们的那个排队的人有很多很多很多那边。好，然后味道真的很好，冰一定要吃它的1号冰，然后它的面的话就是可以任意点的，绝不踩雷。这一家店你来马六甲一定要去他们家。